奖励的。不用有压力哈，跟着阿妹走哈，直接阿妹会掌控嘛哈。只要到洞口的时候，我们那边等你哈，出来上个厕所，这样不要忘记就好，好不好？要注意安全啊。这个要照相，他们动的。来这边拿洞口，然后拍拍照。这边手不会紧，一定要快啊，不能挡到空调。这边可以先对两片活动这3个字啊，我们就先往前面走啊。我们唐诗团的朋友过去之后稍微等一下啊，先连着前面团队往前走。好了，这边已经拍，我们这边稍微等一下啊，先拍下照片啊。我们后面马上就要过来一个团队。来，我们这边唐诗团的朋友大家注意啊，过来之后先在洞口拍一下照片。待会儿呢，我们是就从这边出来了啊，可以拍下黄龙洞宵夜，再留下纪念，史培先生题写的啊。回去也可以剪照片嘛。回去那么多。有啊。好了，这边的话，安全是最重要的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注意安全，头。不要像刚刚我就看到一位阿姐就以为赶时间就边走这样边拍，不差那么1分钟啊，不差拍照那1分钟，一定要注意停下来才拍照，安全第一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们洞里面的温度常年保持在16摄氏度的啊。今天我们全程游览是4000米，时间为1个半小时，里面的岔道口非常多，来来往往的客人也是很多的。大家进去之后手机是完全没有信号的，所以请您要紧跟着阿妹啊。在我们溶洞里面，它分为 A、B、C 3条路线，如果您走错了一条路线，可能几个小时都走不出去，也可能几分钟就走出去了啊。在溶洞里面，男士朋友们是不能够吸烟，也不能够脱离有道观景的。阿妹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没有特殊情况，请您不要走在阿妹的前面，不要抢阿妹的傍晚啊。咱们这边进洞游览，预祝大家游览愉快。我们这边先慢慢往前面走啊。够这里了。今仔日无领队，无人压草坪，走。住宿了。无导游，无领队，你只顾照相啊。没有进来，就交给他。你那亲戚交给他。啊，因就会使休过呢。因为1个半小时已经唔来回盖了。我们俩不高，我觉得无聊。你行啊，叫我那边。朋友过来之后啊，大家都来这边先稍微停留下脚步。我们这边过来的朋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现在在大家的面前出现了2个支洞，里面是错综复杂，我们叫它万事怪洞。它是火龙洞第1个未开发区，像这样未开发的景区，约占整个洞内的3/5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今天仅仅游览2/5啊。咱们这边先慢慢往前面走。在这边给大家介绍一下火龙洞的基本概括。火龙洞是1983年由当地的高位纪念领地探索发现的。1984年11月1日，它正式对外开放。1998年成立火龙洞投资有限公司。2007年被定为5A 级流区。2012年，由于它全球的知名度、广泛的美誉度，被国家工商局认定为国际知名商标。自它开放以来，接待中外游客已经达到1000多万人了。它发育在3叠纪碳酸盐岩地层中，上下共分为6层，4层旱洞，2层水洞。今天我们游览方式水陆兼备，800米水路，3200米旱地啊，大家小心头顶上碰。像这个都是人工的。对，是人工的。这个是对。他已经要人工挖出来到处。我看到这个上面，我想说我在进门那个，对，这个洞。对，我也是啊。拉灯道。我在那边跟你说，这夏天下雨，哎对，冬天它下灰，冬暖夏凉。我要冬暖夏凉。对，我们这个那个部队都在整个营都在坑道里面。夏天它们滴水。我们那个坑道可以住1个里，在。什么南来坑道，什么坑道？我们南山坑道，我们是南山坑道。一个坑道进去左右2边，对，营区，在离沟一样。现在在你们的面前出现了2扇门，我们叫它双门迎宾。这边
边是长寿门，这边是幸福门。相传穿过了长寿门，就能让您长命百岁；穿过了幸福门，就能让您家庭美满、幸福永恒。它们之间通往的方向是一个方向，在这边您是选择长寿还是选择幸福？各求所需啊，鱼和熊掌不可两得，只能选一样的啊。阿妹奔着幸福门去了啊。两边都有幸福门，既长寿又幸福。长寿又幸福，走进去就走出来。对，再绕一次就好了。绕一次。下次叫过来。我是这样，都长心的。他真的会知道。那走这里比较快。不是一样。这比较快。这个地方大家千万不要去啊！如果您去了，说不定在明天的半山腰才能够看到您的啊。人在事业下不得不打听到就跟这个一模一样，就这样打，就这样打。对啊，我们师傅跟他手包嘛，手包嘛。我们觉得这个工兵转爆炸，步兵帮清理。我们是步兵之后，我们会有清理。大家出来之后都站在对面的平台上面观景啊，都站在对面的平台上面。我们现在到达的是火龙洞第一个厅，也是火龙洞13个厅中最小的一个厅，我们叫它聚会厅。里面积只有6000米。大家看对面十色林立、灯光闪跃的地方，我们称它为龙舞厅。相传是龙王爷的歌舞厅，龙王爷每天都会在这里举行一场盛大的舞会啊！大家可以看下面手电光打的这个位置，在它的上面有一个华丽的小包厢，上面有一对人形石笋。相传这是龙王爷的小女儿，正和他的情人猪哥哥在约会。您看他手牵着手，情意绵绵，悄悄话好像7天7夜也说不完。为了不打扰他们浪漫的约会，阿妹建议大家还是悄然吻曲啊。来这边，大家下台阶的时候注意安全啊，小心一点，小心台阶啊。然后呢，后面靠这边的朋友往前面走了啊。右转弯往上，对，走的时候注意安全啊，小心一点。这边进来了。安全，小心一点。58团注意了，这边下台阶啊，注意脚底下。好，我们来到这里之后，在这边接受问题。
水温常年保持在16摄氏度左右，里面有国家2级保护动物娃娃鱼啊，所以坐在船边的朋友不要将手放在水里面。听说我们娃娃鱼可是吃荤不吃素的啊。右边有一个石蒜，它的形状特别像一个头盔，我们叫它龙王金盔。在门的右上方有一个石蒜，它的形状特别像一个海贝，我们叫它海贝浮空，它是由于洞顶坍塌所形成的。10 โลเลย 巨大的空洞，它的形状特别像一个海螺，我们叫它海螺吹天。它顶端距离水面有60二米，是整个黄龙洞通道系统的最高点。그래서 얘는 뭐라면 집에 가서 다 잊어버려. 맞아요. 그래서 석술에 천년 만에 인매가 다는 거예요. 이게 수천 년이 되거든요. 有一个幽深的峡谷，从这往里面走2000多米，至今没有对外开放。它是小水河的发源地，我们叫它隐龙峡。隐龙峡顾名思义啊，就是有龙出没的地方。那大家找一下龙头在什么地方？对，有的朋友已经找到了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就是一个龙头，这也是黄龙洞名称的由来。龙头。往这边走，隐龙峡2000多米，至今没有对外开放的啊。
几根参差不齐的石笋，它的形状特别像正在燃烧的香烛，我们叫它插香台。在我们的上方有一座石拱桥，我们叫它天仙桥。它是我国已开发的溶洞里面规模最大的一个人工石拱桥，长22米，宽3米，与水面的垂直高度17米。我们水上游览即将结束，待会儿等船停稳了，大家再下。下船的时候不要拥挤，不要踩踏座位。我们先下船的朋友伸出您的友谊之手，去搀扶一下后面的朋友。大家千万不要踩轮胎啊，因为里面完全是空心的，不要踩轮胎。不要踩轮胎。它大概可以从背底的大小。有的朋友是在上一枚即将腾空而起的火箭，因为立在黄龙洞属于农业的专属财产，我们叫它黄龙1号。它至今没有发射出去的原因为洞内没有信号，发射不出去啊，只能立在这里供大家欣赏了。它有一个双胞胎玉体黄龙2号，待会儿大家比较仔细的找。下